好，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中共电台，昨来公布着总统大选上新的民调，侯友宜也是排第三，支持度剩17.93%。当年国民党换跳，甲洪秀条换掉，民调是15%，即摆侯友宜是17%外，差无到3%咯。这嘛是侯友宜伫短短一礼拜内第3份的民调排同尾，要安怎来挽回局势？国民党的立委陈玉珍提出着防撞条款，讲要以15%作为标准，若是到召开全国代表大会进前，民调也未到15%，党中央就要做调整，顺势来整合。侯友宜安怎来回应呢？伊讲大家团结做伙拼胜利。你们热身好了没有？还没热身哦，等一下热身哦。500公尺滑下来啊，腰酸背痛。5日这日天，侯友宜出席新北市北龙镇的开幕典礼，先提醒所有选手上场前爱加热身，不过即马爱赶紧热身的恐惊，唔拿选手尔，因为伫短短一礼拜内，3间民意调查公司所做的总统大选的民意调查，侯友宜拢总第3名，支持度剩17.93%，即嘛和党内人士咧画出防撞条款。定个时间点，就是有点像以前洪秀柱不是有个防专条款嘛？以前吗？你记得？它是出现的时候3成，对，没错嘛。那我们不要等到出现嘛，我们在723以前，至少大家有一个 idea 啊。陈医生委员，你觉得是不是？如果你们这一次说最强母鸡最强战队，如果设防专15%，那不是就也是谷底吗？设这15%有意义吗？所以蔡委员，不是在设这个，不是设这个趴有没有意义，而是如果有这样的宣示效果，这样可能会让民意有影响。听郭台铭国民党立委陈玉珍开头一枪，伊讲设这个方针唔是要换人，是为了要让支持者归位。因为若是无达到15%，拄好党中央嘛使顺这个势做整合。侯友宜伫公开活动态度依然真轻松。问伊方针条款，侯友宜是安尼意呢？我们会团结在一起，会跳得更高。走得更远，最终我们一定会赢，达成我们的目标。大家一起往前走。态度依然无变，支持度这低，好像像对侯友宜无什么影响。是讲一礼拜3份民意调查拢总排上尾名，侯友宜要安怎改变老三的这个局面，这是目前国民党上大的难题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